这是一具会放屁的尸体，被一个男人发现后，一步步解锁了尸体的功能，以屁制动变成快艇遨游大海，存储雨水化身水库提供无限水源，劈柴、打猎，简直就是野外求生必备工具。故事要从一座荒岛说起，这个男人叫罗恩，他已经困在岛上几个月了，正准备结束自己的生命，突然看到沙滩飘上来一个人，罗恩赶紧跑到海边，低头一看，这不是哈利波特吗？于是他赶紧给哈利进行心肺复苏，试图唤醒他，可是按了半天，哈利只回应了一个臭屁，显然哈利已经挂了。失望的罗恩再次回去自杀，没想到这时哈利的尸体突然放起了连环屁，罗恩瞬间看到了希望，唱着歌奔向海边，拿起上吊用的绳子，尸体被改造成了一艘屁动快艇，他骑着这艘哈利波特号，向着大海乘风破浪而去。就在罗恩忘乎所以的举起双手时，友谊的屁艇说翻就翻了。当罗恩再次醒来，他被冲到了一个海滩，眼前居然有一包上好佳，他兴奋极了，终于看到人类的东西。他对着岸上大声呼喊，可根本没人回应。他拿出手机，没有信号，电量也所剩无几，身边除了哈利的尸体，竟然没有一个人类生物。罗恩决定带着尸体一起进岛寻找生机，可途中哈利一直放着臭屁，搅得罗恩心神不宁。正在这时，罗恩发现了一个垃圾堆，赶紧跑了过去。他翻到了一个红酒塞，瞬间灵光乍现，世界终于清静了。趁着雨夜，罗恩赶紧开始收集雨水。可第二天在抓捕早餐时，他却不小心将收集的雨水给踢翻。饥渴难耐的罗恩气炸了，他回到山洞对着哈利大骂，说他是个废物。哈利终究是一具尸体，没办法和他对骂，但作为毕业于魔法学院的学生，不蒸馒头争口气。只见哈利二话不说，嘴里竟然开始喷水。罗恩见状赶紧用捡来的瓶子接水，然后痛饮了一番。续命成功的罗恩对着哈利的尸体自言自语起来，可万万没想到，这时尸体居然开口说话了。 Okay, buddy. 尸体会说话，这可给罗恩吓了一大跳。罗恩觉得可能是自己饿晕了，出现了幻觉。可这时尸体竟然做起了自我介绍，他说他叫哈利·皮特，除了名字，生前的其他记忆全都不记得了。在岛上待久了，罗恩此刻的胆子倒也大了，想着能有个说话的尸体其实也不错。在之后的日子里，罗恩开始不停的和哈利聊天，希望能唤起他的记忆。罗恩捡来一堆垃圾，做成各种各样的工艺品，告诉哈利什么是人类社会，什么是爱情，什么是家庭。接受9天义务教育的哈利，看着杂志上的美女，居然有了急促的呼吸，身体也诚实起来。而且通过哈利身体的指引功能，罗恩竟然发现了岛上的一条通道。这个一人一尸的神仙组合开始在岛上继续摸索。在一次躲避野兽的过程中，罗恩不小心摔倒，两人坠入了一个深坑。罗恩的手机掉在哈利眼前，哈利一眼就被屏幕上的美女深深的吸引了。他以为这个美女是他的恋人，他叫罗恩快点帮他恢复记忆，这样他的身体也许可以恢复，然后就能带着罗恩逃离这里。屏幕上的美女其实是罗恩在公交车上邂逅然后一直暗恋的女孩，但为了离开荒岛，罗恩没有说出实情，而是用捡来的垃圾扮起了屏幕上的女人。哈利说美女没有胡子，于是罗恩用哈利的牙齿剃掉胡子，还用哈利的脑袋打木桩，打造出了一辆公交车，通过沉浸式的体验帮助哈利恢复记忆。看着窗外的风景，两人戴上耳机听起了音乐，慢慢的紧握住了对方的手。没想到这意外解锁了哈利的新技能，他的手指一摩擦就能打出火花。夜里罗恩升起篝火，烤起了捡来的爆米花，他拿床单当幕布，带着哈利看起了电影。哈利看得津津有味，不小心被爆米花卡住，罗恩赶紧用海姆立克法，结果他又有了新发现，只要放进哈利嘴里的东西就能像子弹一样射出去。利用这个技能，两人终于离开了深坑。有了哈利这个嘴炮功能，吃的再也不愁了，不管地上跑的、天上飞的还是水里游的，通通上了他们的餐桌。两人的小日子过得有声有色，罗恩甚至忘了这是在角色扮演。在一个夜色朦胧的晚上，两人渐渐靠在了一起，关键时刻，罗恩倚靠的树枝不争气，这也瞬间让罗恩恢复了清醒。第二天，罗恩继续背着哈利上路，在爬上一个管道过河时，由于废弃太久，管道断裂，两人被挂在了管道上，最终两人坠入了冰冷的河流。在冰冷的河水中，两人再次碰撞出了友谊。随着红酒塞的飘起，哈利放出了一招冲天屁，带着罗恩飞出水面，直接落到了岸边。罗恩用哈利的嘴炮技能又爬上了管道，
劫后余生的两人继续赶路。晚上，罗恩又利用哈利的功能，帅气的点燃了篝火，两人躺在一起谈起了心。罗恩告诉哈利，在真实社会，人们宁可憋着也不会当众放屁。哈利觉得这也太悲哀了，那为什么还要回去呢？罗恩并没有回话。半夜，罗恩在一边上厕所，突然看见一辆汽车从面前经过，他赶忙拿出手机，终于有了信号，但他并没有第一时间报警，而是点开屏保上美女的朋友圈，没想到她已经结婚了。眼看瞒不下去，罗恩只好向哈利坦白，屏保上的美女是他的暗恋对象，并不是哈利的恋人。一直以来，他只是想利用哈利带他离开荒岛。哈利听后情绪异常低落。就在这时，一只棕熊突然出现，罗恩赶紧扶起哈利，往他嘴里装满石子。可哈利一低头，看到手机上的照片，哈利瞬间丧失了嘴炮功能。他质问罗恩，为什么女孩和别的男人在一起？罗恩来不及解释，棕熊抓伤了他的腿。就在棕熊准备扑向他们的时刻，罗恩点燃了哈利的屁，一下冲上了天空，挂在树上。罗恩还是没有坚持住，掉了下来，眼看他就要成为棕熊的宵夜。这时哈利居然动了起来，他用尽所有力气掉到树下，爬到了火堆旁，接着用尽体内全部潜能把自己点燃。棕熊成功被吓跑，罗恩赶忙帮他扑灭身上的火，然后就昏睡了过去。再次醒来时，哈利竟然背着罗恩来到美女家后院。哈利让罗恩大胆去表白，可罗恩很自卑，根本鼓不起勇气。两人的争吵引来了美女，看着眼前这一幕，他马上报了警，而哈利也变回了一具尸体。很快，警察赶到现场，他们要把哈利带走，当做无人认领的尸体处理，这让罗恩无法接受。这一次，他勇敢地抢走了哈利的尸体，逃往海边。警察在追寻过程中，在美女房子的后山上发现了很多工艺品和那个公交车模型。这时他们才知道，原来罗恩口中的荒岛其实就是美女家的后山。一行人追到了海边，罗恩恳求哈利证明一下他的超能力，可没有得到任何回应。就当警察要带走罗恩时，一个屁声响起，不远处的哈利再次启动了身体。在众人错愕的眼神中，哈利乘着海浪慢慢远去。影片至此结束。全片虽然在结尾抛下了许多疑问，但对于罗恩来说，这是一个阶段的结束，也是另一个阶段的开始。然而哈利这把瑞士军刀却深深地刺进了每个观者的内心，让你目瞪口呆的流血。然后他吹着口哨若无其事地走开。好了，我是力哥，欢迎大家点赞关注。